现在女人怎么都这样，让我教她打个游戏，到头来还把我删了。事情是这样的呀，一个小姐姐让我教她打个游戏。嗯，这个游戏好难啊，刚刚卡关了，教教我怎么玩吧。这我在行，那会儿我在崇拜迷妹的篮球场叱咤风云的，在观众台给哥几个吹我盖伦玩的多溜时，那些篮球健将连我把门都不知道怎么走。这好不容易碰见一个志同道合的妹子，我得好好会会她，让她知道哥的魅力。老妹儿很想看我在这个游戏里被狗追着什么样，这什么游戏啊，弄得这么神秘、啊、勇敢的哈克哦，东方废土版末世赛博朋克横版过关游戏 OK Joy 的游戏，这个咱们国产的独立游戏厂我知道啊，小作坊但是非常优秀，他总是擅长用地图细节把游戏的代入感拉满哦。那我做这些视频也算是变相给咱们国产游戏扶贫了，助力每一个梦想，咱们细细看完啊。但是你要说他这个游戏难吗？不难吧，这个妹子我内定了。兄弟们，我现在身在一个荒凉的建筑之内，我要想办法逃离这个建筑。这个游戏好像确实挺难，我从三点困到现在三点半，我都不知道怎么出去，刚开始就找不到路，这游戏也太难了吧。要是再不出去我也没辙了呀。哎呀啊，原来这是个假桌子呀。什么杀手设计师，真是耽误我时间泡妹子。空气中到处弥漫着窒息的气息，不过我只需要再往前走几百米就能离开这个废墟一样的城市了呀。呀啊！可恶，是谁把井盖偷了？得，我堂堂飞土浪人成了下水道职业了。不过不是很影响，现在离地面就十几米，找个梯子就能上去了。哎，啊！勇敢的哈克，开始。哦，什么？原来这里是大楼内部。哦，我刚才我还以为我的下水道原来是通风管道。这是什么巨型战体？这里应该是个机器人组装厂吧？你看我早就说别用机器人模式了吧？星星电脑，我记得以前有个网吧叫做星星网吧。哎，哎呦我操！哇、哦，不要这么吓人！哎哎，哎，真是哎，哎呦，哎呦我操！哎，尼玛！设计师真是个杀手。前方有个妹子，妹子说让我注意点狗，这是我今天第二遍听了吧？狗有那么可怕吗？我记得小时候我被狗咬，我打了一针疫苗，不是照样活到现在了？真是，这个城市现在已经被炸得支离破碎了呀！以前到底发生过什么？哎呀，原来这不是路啊！城市的下方都是一些散落的钢筋水泥，只要人下去就会被灌穿。又是这个熊猫，刚进游戏时就见过它一次。这野猫又在看什么狗吧？我也看，我看看狗。别追我了，我操！嘿嘿，还好我技高一筹，兄弟们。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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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，简直没有什么难度嘛。也就是这时候啊，老妹儿问我玩到哪儿了？玩到哪儿了呀？要是实在过不去，就别玩了吧。他这句话就是在怀疑我到底能不能玩过去，你这也太侮辱人了吧！我今天非要把他玩通关，让妹子爱上我、崇拜我，对我欲罢不能。这不是王大锤的台词吗？对啊，我当时确实是这么想的。游戏里有一种币叫做菜币，勇敢的哈克里有个 NPC 上任叫做菜菜子，游戏还是比较体现菜币的，每当死一次就会获得一个菜币，而菜币可以兑换巨额 buff 啊，不过代价就是承认自己的菜币。我怎么可能会承认自己的菜币呢？是吧？这种币我是绝对不会用的啊。这什么手套？我感觉我获得了力量。好的，我现在获得了武器，我给打人了。嚯嚯嚯嚯！嘿嘿，我再也不怕狗咬了。我这只歪黑翘最坚硬的墙面。嘿嘿，嗨嗨嗨嗨嗨嗨嗨！这我一出，嘿嗨嘿嘿，哈，简简单单。这什么东西？2041年人口危机，全世界人口出生率大幅度低于死亡率，中东某某小国成为全球首个自然消失的国家。离谱！蔬菜是未来紧缺的食材，可以用来当货币，而这种币叫做菜币，菜币可以换到很多逆天的 buff。菜币获得方式呢？死一次就获得一个菜币，也就是说菜币越多越证明玩家是个菜币。但我现在想明白了，我只要把菜币花完，就证明我没有菜币了，也就是说我不是菜币了。嗯，是的，是这样的。发现闯入有机体。准备清除。垃圾。好的。好的。哇。哎，这什么东西啊这。我感觉我又获得了力量。我现在获得了新的能力。加血。还行啊，还行。有人可能会问了，哎，匠人猫，你的声线怎么这么多呀？哎，这我也不知道，就见人说话呗，见小老弟了。喂，巴斯亚绿，见史蒂夫了。哼，村民，哟，二手市场，末世了哪来的新的？不都是破烂啊，净整些花里胡哨的。兄弟，
现在人的两只手可值钱呢，缺胳膊少腿的人都愿意花大价钱从我这儿买手脚。既然来了，就留下双手吧。哦，原来二手市场指的这个意思。你等我一下。原来是个菜逼，他买个菜逼都得笑死我了。留下双手吧。哎呦，你才菜逼，你才菜逼，你才菜逼。我感觉又获得了力量，获得了新能力，冲刺啊！这个能力可以啊，挺好玩的。哦，可算冲回去了，简直太不容易了。哟，这里是上啊，我不知道这是哪啊。哇，还真是赛博世界，这是这个世界的安保力量吗？小伙子，这人行动还挺帅啊。他说让我出门注意点法外狂徒。那你放心。什么法外狂徒赵四，他打不过我。哎妈，这 BBC 滤镜，看我给你换一个。哎，这就像回事了是吧？还有机器人呢是吧？说不定这个世界不是被机器人毁灭的呢。不知道，我回家睡觉。主角做了个梦，悬崖边上的一个建筑狂风呼啸，漫天飞沙。即使家门口红色的对联还没有褪色，也掩盖不住末世的荒凉。这个梦让他想起了他哥哥应该也是个侠，但是现在不知道去哪儿了。醒了，我现在醒了，我要继续出门找我哥哥了。两个警卫现在在清理游荡的机器人。横版格斗游戏，要是横版射击就爽了。哎，你用的怪多是吧？对了，我要干嘛来着？是的，找我哥。我哥可能在歪石镇，但是到歪石镇需要先通过北站。这个北站不仅污染严重，而且机器人横行。一番搏杀之后，我来到了北站。算了，我们就要习惯了。我就知道前往明路壁下追。哇，隧道要自毁了！怎么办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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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跑啊！跑！哎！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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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呀，我操！哎！哎！跑！跑！跑！哎呀！哎！我操！机器人，我不打你！溜！下滑铲！下滑铲！下滑铲！哎！啪一下！哎呀！啪一下！这个柜子真刹住！跑！这里有台菜币机啊，但是我是不会用的了。停！哇，怎么还有个巨型战车？哎呦，跳火！也就是这时候，又接收到老妹儿一条消息。那个，要不别玩了吧？咱们出去玩玩好不好？瞧不起人是吧？现在这个游戏我已经找到快速通关的诀窍了。游戏想要快速通关，需要购买菜皮盾，那就可劲刷啊，刷刷刷！哎，只要我菜皮盾买的多，不仅像这种小怪我闭着眼都能过，而且就算碰到小 boss 蜘蛛佬，他也会弱的向我求饶。从此关变得非常简单。现在我估计已经通关了5%吧，再往后估计也没多难。当我发现了这个秘密后，我已经迫不及待的要告诉老妹儿了。嘚儿，啊？我后来我自己也分析了一波，妹子应该是喜欢强者，她肯定是认为我滥用菜逼盾，觉得我是个菜逼。果然还是要实打实玩游戏，不能用菜逼盾。哎呀，失策了，失策了。那么本期视频到这结束了，咱们下一期再见。